哇，熟了熟了，小兵哥不要玩了，赶快喂这铁桶小鸡腿呀！来了来了，哇，好甜呀！兄弟们，无火任务，捞它就完了。嗯，你别笑。兄弟们，这铁桶小鸡腿也太香了吧，捞它就完事啦。干，兄弟们，这也太香了吧，我要把它全部吃完。哥哥，兄弟们，今天用铁桶给小兵哥做了一道铁桶小鸡腿，这味道到不到位？到位，捞它。